在哪里呢？是不是说可能要替这个女主角穿衣服啦？我觉得完全没有洗澡啦，还是说因为是一个就是那么漂亮的一个女孩子，然后在你眼前，你会觉得可能尴尬，特别是那个裸露的那个部分。就是因为我太专业的时候，我看他太少当裸露的时候。对对，因为我觉得一个是一个 respect， 就是尊重嘛。那我觉得我就是个成年人，那有什么关系呢？这小孩子也无所谓。当那个情况是适合发生这种事情的话，你永远不会觉得尴尬，你觉得永远觉得是自然的。当一些东西是刻意堆砌在一起的时候，你就觉得这些做作不自然的事情，你自然也会不自然。但是媒体可能觉得说啊、哦、你为什么会这样子去，你觉得不担心，因为你们觉得黎明一向很介意嘛。但没有，是你们为了用一个角度跟我不熟的情况下觉得我是这样子，我也不能去埋怨你们怎么去说我。但是你们对我的好奇心，这是应该有的。因为你觉得为什么，假如是他的话会这样子，对不起，因为你不是一个专业的演员嘛，我们是专业的演员，是专业的记者嘛，所以变成你会觉得啊，这样子碰会不会很尴尬？没有尴尬，因为当你人心态上在那个环境上不会令你尴尬，就不会；只要会令你尴尬的话，就会。假如你是纯粹去拍一部三级片，或者是色情片，你可能反而会很尴尬。因为这件事情不是那种情况，所以没有这种事情发生在我身上。嗯，好。那谈谈你跟导演，刚才你也说过，这是你跟陈可辛的第二度合作，继《甜蜜蜜》之后。嗯。你觉得说你们之间有一个怎么样的一个默契跟火花呢？信任。对。那可能加一些不太熟、大家不太熟悉的导演在那边，可能你就会令他说洗澡那场戏，你会有点不自然。嗯。很自然的事情。当你每个人你都相信的时候，你做的事情就很舒服。那我觉得跟 Peter 合作，可能大家不只是一个导演跟演员的关系吧，就好像朋友一样。因为本身拍完《甜蜜蜜》之后，我去很多地方工作，他在美国的时候，我经过美国，我整天去美国，我整天都会跟他在一起，包括一起去喝茶。就像我晚上停在洛杉矶停一个晚上，他会出来载我去喝东西，大家好像朋友一样。他买了新车，那我们也会坐一坐，然后在洛杉矶晚上去喝东西，去一起去 pub 聊天讲话。他回来香港有时候大家会碰面，有时候碰到街上哦，你忙我忙再见，这很自然的一个朋友，所以大家认识的时间蛮长的，所以变成好像一直生活在自己的空间里面，这种朋友的友谊多了，所以信任也会多了。你知道很多导演很讨厌歌手的吗？觉得歌手不专业，怎么样？那很多歌手很讨厌导演这么看他们的吗？那这是我们的工作，我们也不想不专业啊。那有时候拍戏的时候说为什么这么难夺旗，就拍戏突然间不见了，那不是我们的问题，是唱片公司又把我们去敲了。那跟他没有这事情发生，反而拍就认识作为好朋友。那由这段时间这几年时间认识了之后，可能就有一种说不出来的感觉和默契，变成一个再次合作的机会。Apart from his often repeated role as a romantic lover, Leon Lai is also one of the leading entertainers in the Hong Kong music scene.In the 90s, he was hailed as one of the four heavenly kings. He began his career as a singer in 1986 and released his debut album, Meeting in the Rain, in 1990. Since then, he has released more than 40 albums, including ones in Japanese and Korean. His songs are always listed in the top 10 list at nearly every Hong Kong Music Awards ceremonies. Among the awards he has won are Most Popular Male Singer and Chinese Album Sales of the Year.At the 4th annual MTV CCTV Awards held in July this year, Leon Lai took home the Best Asian Male Artist Award. 在香港的那个
盗版的问题相当的严重，所以就间接的就影响到了，直接的影响到了歌手的一些收益。嗯，然后再来呢，这个电影业是有些不景气，嗯，你自己会不会担心呢？没人担心的，当整个社会是这样子的进化过程来讲，你必须接受反盗版没用的，盗版又不用枪毙，干嘛要反？除非你说卖盗版要枪毙，才会有人不卖盗版。有的人是要逼出来的，因为在某些国家的文化里面，他们出生从来看不到盗版，他们也没有希望去买盗版，他们也因为自己本身有足够的赚钱机会，所以他们觉得每样东西应该是作为一个公平交易。但在某些地区，在发展的过程里面遇到很多困难，也很多难以解释的困难，需要一步一步来收，可能出现很多便宜的东西，一些不法的商人去做一些盗版。那大家习惯了买便宜的东西的时候，这种习惯已经养成了。你要去拒绝盗版的话，等几个方式吧，等到一天盗版越来越多，可能卖盗版的人也会担心到影响到自己的生意，他可能会做回正行，就不准盗版，自己卖回正版，受到法律的保护，保障他们的生意，可能才会没有盗版。这不是一个盗不盗版的问题，是有需求才会有盗版出现，既然没有需求的话不会有盗版出现，这是人本身的一个习惯问题。你当没有买盗版的习惯的时候，就不会再有盗版。那上个月你刚刚获得就是由 MTV 跟 CCTV 颁给你的一个奖项，嗯，那我知道你就是这么多年来在演艺圈当中已经获得很多很多的奖项了，再多颁一个奖项对你来说它的意义又是怎么样的呢？奖项今天来讲其实只是乐坛的必须一个推动乐坛的其中一种能量，主办机构每一个媒体他们需要去做一些推广的活动，包括颁奖典礼。那我们作为歌手来讲，在一些自己情况下可以去做的，我的做出来的东西是有贡献的，那我觉得我会去支持，我有能力支持他。有的根本我没有能力支持的，可能不属于我的东西，那就没得支持了。拿奖对我来讲不是对我，对很多人来讲，奖项是一份鼓励，但他的鼓励不代表是一个长寿单，鼓励只是一个一段时间的鼓励，那这个鼓励需要你自己更加继续去加油。但是说真的，给我我开心，你不给我我也开心。你给不给我，假如我的歌你是喜欢的话，你播多一点我最开心，我很实际的说。那你自己本身有没有想过要进军好莱坞？没有，我蛮自恋的，我是一个亚洲人，我拍亚洲电影很开心，属于我的东西机会我碰到的话，我有勇气去挑战，我会去做。不属于我的东西，我也没什么多余计划去计划一些太遥远、离我距离太远的东西，不实际。我可能我自己蛮做事蛮踏实，蛮接受现实的。好莱坞是一个很大的一个虚荣感，很多人想去。嗯，我也不否认有这机会我会想去，但是没这机会的时候，你想来干嘛呢？也不去刻意去。假如你让我现在说，你要进好莱坞，好，黎明你就去洛杉矶等一年吧。每个人都需要付出蛮长的时间，但是我觉得我不太想去用这么长时间去看一些我觉得我不确定也不肯定的事情。那我干嘛不现在把我现在的东西做好一点？而且我们自己中国的市场又这么大，那干嘛不把自己现在有东西做好一点，要去做一些自己不是很熟悉的东西，
从资料上呢，我知道你很小的时候是从那个中国北京到香港去定居，后来发展。那你觉得说，当初我还看到一些资料说，你以前呢曾经还买过一些手机还是电话这样子之类的东西。对对，我做手机，我的手机推销员那么一样。你觉得说，如果说当初你没有踏入演艺圈，你觉得你今天可能会做些什么？我是踏入演艺圈就在做推销员的，因为演艺圈那时候，就像你所说，我刚刚所说的嘛，又没人找你拍东西，没找你，那你就没有卖手机了。那我会做什么呢？我没有想过，可能是一个平常人，结婚、生儿子，继续卖一些推销的东西，可能已经离婚了，可能不知道。我猜不到，因为没有发生的很难去猜，因为过程跟我想象的不一样，你知道吗？我小时候志愿是做警察，那后来读书不是读那么好，那考警察你也不能考一些很比较高分的嘛，因为警察一要读书读的很多，你才能考很高级的警察嘛，你的梦想就破灭了，对。是。那在这么多年当中，我相信得到了很多，但是可能也失去了一些东西。有没有觉得自己失去了一些东西？没有，不能讲失去，因为你自己黎明觉得没用的，观众不会觉得你失去，观众只觉得你很幸运。你就像我上次去北京，人说黎明你很幸运，你什么都有，你还想要吗？那我不能说我什么很多东西没有，人是贪心，想要更多，我不能这样子讲嘛。我只能说，人只向生活和活的过程有意义。活得开心，到死之前那一天，你还有自己的理想的话，你不管它完成或者是没有完成，都是快乐的。我是这样的看法。但是你说挫折，人的挫折一定会有，人的不开心一定会有，就算你有更加多机会，你赚了更加多钱，或者你赚不到钱的话，你也会有开心有不开心，因为人基本上就是生活在一个这种生活的一个 wave 里面在走嘛。但是假如我连我都说不开心的话，但是我又不能说真的我很开心，那我觉得这样子对很多人不公平，所以我觉得我还是蛮幸福，我应该珍惜我拥有的幸福，应该继续去做多一点令人家高兴的，也令自己开心的事情，包括我的每一部电影、每张唱片，我所出来所做的事情。有没有什么东西是你想希望想要尝试的呢？还没有尝试过。因为有一天我可以写个剧本，写一个我自己有感觉的剧本，去给一个他喜欢我的剧本的导演去拍。那会是怎么样的一个故事？我不知道，我没有想。我希望有这样的一天，就是说我可以写个剧本，这是我的感觉，但我感觉我找一个很好的导演去 execute。对，你没想过可能是武打片呢、感情戏啊，恐怖片呢？不确定，还不是不确定。当一天有这样的机会发生的时候，你自然会看到。但是现在真的我不知道。但是我想，我告诉你，我有这个想法，但是可能想的东西未必那么容易，因为可能在想剧本方面我们并不是 professional 像他们一样。因为时间的关系呢，今天我跟李明就只能够聊到这里。非常的有机会，有机会可以再聊。我们是非常的感谢李明就是接受我们的访问，而且呢也祝你在无论是在演艺上啊还是在歌唱上呢都能够屡创高峰。谢谢李明。谢谢谢谢。泰国联合制作的影片《三更》在新加坡票房成绩理想，上映的头三天就累积了超过21万元的票房，是近期表现突出的亚洲电影。《三更》由三段独立的故事组成，分别由香港、泰国和韩国的知名导演拍摄。香港的部分是《回家》，
男女主角黎明和袁立奇以及导演陈可辛较早时来到新加坡为影片造势，已经有两年没有踏足市场的黎明顿时成了媒体的焦点。黎明你好。你好你好。是的，那么黎明这一次呢，你在这个电影三更里头啊，就是主演回家的这个部分，你一个角色很特别，就是为了替这个爱人医病哦，就是要承受他沉睡三年的这样子一个痛楚，然后外边的人又很不谅解这样，所以你演这样的一个角色，你觉得给你最大的挑战在哪里呢？演员最大的挑战有两种，很极端的，一种就是拍一些叫做 standard concept movie， 就是永远都是 action action action， 要不是做警察要做那个，这是其实挑战比这个三更的挑战更加厉害，因为基本上是没有变过。当你没有变过的时候吧，你人就想变，因为想变的时候基本上整个剧情吧跑不到那个框框的话，你就根本没得变。那三更来讲反而是一个题材方面很新鲜，以前的电影通常离不开那几个话题的，没变，因为人们相信，投资者相信，拍一部电影假如没有变的话，他们觉得就最安全，但是其实最安全的东西已经变成不安全了。所以现在开始很多新的创造者，就是电影方面，他们想些新的素材出来去拍，那反而对演员会很大空间。六年前，黎明和陈可辛第一次合作拍摄影片《甜蜜蜜》，整体成绩让人满意。陈可辛也为黎明这位天王偶像塑造了比以往更多表演层次的角色，是他演艺生涯中的里程碑。这些年，陈可辛到美国发展，过后又回流到香港，老友再度碰头，彼此的合作关系是否更上一层楼？我们就想起在六年前甜蜜蜜嘛，对，这是可能我们一般观众就是觉得黎明在电影事业上面一个很重要的一部作品，包括你的头发可能那个时候也是第一次剪的比较短，跟上一次的合作你觉得陈导演有什么改变吗？就是说在指导方面跟合作方面。他基本上给我看，我看他样子，他没有一样东西变过，其实没有变过，头发还是长的，还是长的。他每次说我拍完电影就把头发剪短，其实剪那么一点点，根本都不觉得他短过。那，不一样就是累积了一份友谊，由甜蜜蜜开始。开拍甜蜜蜜之前，他当然没有讲过，他之前是很不喜欢我的，我也不了解他。那就这段时间这几年时间认识了之后，可能就有一种说不出来的感觉和默契。他改变的东西没有什么改变，他每方面东西成熟了，成熟原是心态上成熟了，可能他在世界不同的地方又走了一个圈，那我也在不同的地方空间生活了一段不同的生活环境，所以大家想法上和人面对的事情都比以前的可能层次感多了。香港演艺圈的生态环境不容许歌手只是专注在音乐上，想要累积更多人气，最好能够同时也拍戏，朝全方位艺人的路线发展。近年来，黎明在挑选影片时越来越严格，然而身为艺人，大部分时间处于被动，好戏出炉靠的是时机成熟。我到哪个阶段碰到什么演员，是演员跟我合作，碰什么导演去选择我，我真的不清楚，要看他们这群电影创作者他们的思路到底去到什么阶段。有些时间我们艺人的思路和前卫性比他们快，有时候他们比我们快，就看这些元素大家合在一起的时候是不是在一个 right timing 里面，大家可以去发展一个新的故事，而给一个新的感觉观众，而令到观众有更加多的娱乐性。今年36岁的黎明在中国北京出生，曾经到英国升学，1986年参加香港新秀歌唱大赛获得季军，从此踏入演艺圈。早期他的歌唱实力备受批评，随着香港乐坛改朝换代，他挤入四大天王的行列，成为歌坛偶像。然而名成利就之后，伴随而来的是沉重的压力，不断地面对潮流的改变，去挑战到底怎么可以适应那个潮流，而又找到自己适合自己的作品放在里面去做，我觉得这一点是最难的。而且
你挑战了很多年之后，每次都遇到不同的压力，就好像我录完唱片我回家的过程里面，我每天回家我都要经过一个斜坡，坐车上去。我录完一张唱片整个人放轻松了，我说唉，回家上着斜坡又要往上爬，很辛苦，但是不要紧，人的道路就是这样子。奖项今天来讲其实只是乐坛的必须一个推动了乐坛的其中一种能量。说真的，给我开心，你不给我也开心。你给不给我，假如我的歌你是喜欢的话，你播多一点我最开心。最近几年，黎明在音乐道路上找到了个好搭档，那就是香港青年制作人雷颂德。雷颂德为黎明重新打造音乐形象，让他尝试各种模式和类型的音乐，不再只是担负偶像的空架子。他们每次合作成绩有好有坏，而黎明急于做出各种改变和尝试的意愿却是显而易见。我们现在正在来这张唱片，我们做一些比较 easy listening， 就是比较容易听的音乐，舒服的。现在整个世界大同整体来讲的音乐已经走向一个停顿的阶段，但是好的旋律会不会出来，一定会再出来，什么时候呢没有人知道，但是我们只能在我们自己的音乐里面去不断的去演变一些不同的类型出来。非常谢谢所有媒体朋友。黎明这次到新加坡对媒体态度亲切，而较早时他出席影片《三更》在香港的首映礼时，因为当地媒体询问有关他为女主角裸体洗身的剧照而大发脾气，黎明把这一切归咎于媒体本身的态度不够专业。媒体可能觉得说啊、哦，你为什么会这样子啊、去你觉得不担心，因为你们觉得黎明一向很介意嘛，但没有，是你们为了用一个角度跟我不熟的情况下觉得我是这样子。我们是专业的演员，是专业的记者嘛，所以变成你会觉得啊、哦，这样子碰会不会很尴尬。没有尴尬，上次香港有一段访问问过我，你有想过跟其他的一些一些不同的制作人合作，我说我没有不想过，但是在香港比较难，因为譬如说有些好的制作人你跟他一起合作的时候，基本上你做完一首歌新闻点不会在你那首歌里面，他一定会找一些他们觉得是有脆弱性的新闻去写，基本上对音乐的概念上有些人还会注重，有些人不太注重。做好本分，在音乐的领域里不断挑战自己，从工作中发掘乐趣是黎明的座右铭。在固定的地方待久了，他也会有一股冲动想到一个全新的环境寻找新的刺激。人只向生活和活的过程有意义，活得开心，到死之前那一天你还有自己的理想的话，你不管它完成或者是没有完成都是快乐的。所以我觉得我还是蛮幸福，我应该珍惜我拥有的幸福，应该继续去做多一点令人家高兴的也令自己开心的事情，包括我的每一部电影每张唱片我所出来所做的事情。好，那么今天我们就谢谢黎明啊、哦、接受这段访问。谢谢你，谢谢。